地是滑了点，可摔成这样也真够蠢的。救我！哎，这是谁的人？赶紧过来认领啊！我不认识他。帮忙，我懂把他挪走吧。哎，先生，帮大把手吧。你看这。 算了，日行一善。救我！救我！ 小公狗，你醒了？你没事吧？医生竟然说你一点事都没有，摔这么大跤，连个片子都没有拍，说你醒了就可以出院。我去投诉他。啊！我真的没事儿。真的？是你送我来的医院吗？护士说是一个好心人送你来的，没留联系方式就走了。静静通知我过来的，她去办手续了。难道是我花眼了？如果是李欢的话，他不可能不管我的。谁不管你啊？来，喝点水。哎，我自己来。哎，对了，你刚刚做梦的时候一直喊小公狗，小公狗，是你宠物吗？对，宠物。原来你跟我一样喜欢养狗啊！哎，它在哪儿啊？